要买一个，这是11英尺。OK， 就我们要买一个比11英尺大的，这样子我们就可以把它移栽出去，然后，对，然后这个小的留在这里头。That's my plan。好。然后我们的瓷娃娃，它的根儿已经爆了，就必须要买一个。我们应该是要给它买个6英尺的，这个我知道。这是4.5。对，我们要买一个6英尺的。还有谁？然后我们这个海芋也是特别悲惨，就它早就撑不住了。他估计要买个4.5英尺的。这现在盆就是4.5，其实是4。给他买个6英尺的吧。那他俩就买一个 size 就啊，买2个6英尺的，然后就没了。那个这个呢？啊？他要换吗？他先这么放着吧。你要买一下子买呗。那就给他买个大的吧。他们俩买一个号就行。好的。那我们去吧。我们把这个拿上，换灯。好。干什么呀？我们在挑盆儿。挑到那个上面有6英尺的，我看到了。哪儿？这里。哦，但是我们已经有了6英尺，我们现在需要是10几英尺。是真的吗？你的那个犯罪的一幕被我发现了，真凶已找到。我没有。我们现在给他填好了新土，然后他搬到了一个新家，更加适合他的新家。这是你最喜欢的吗？瓷娃娃是你最爱的宝宝吗？你喜欢他的新家吗？喜欢。大胖也喜欢他的新家。你确定？看。嗨了，胖宝宝嗨了。我们的宝宝。这就好了。对啊，然后我们要把它浇水浇透，浇透了就好了。种花很简单的，用心就行。就这样。其实这个如果有大号也很好看。我觉得还是这个优雅一点。这个我得要你帮忙了，就你得帮我把它拎着，让它是正的。看我干活喽。你拎好了吗？拎好了，它长得好大呀，这个，我觉得它会长好大好大。会的，它长得很快。你想，它来我们家的时候才1点点儿。它是怎么来的？就是2块钱买的，就是买那个 umbrella 去，顺便就闯。你拿正了吗？拿正了呀。你看正了啊。OK。主要你把它压实，它就不歪了。不能压。不正，你看它不在中间。那是你给我的，我就扶着的呀。我要你保证它是正的。那把它拿出来，你放在这儿，我要确保它是正的。放到那个没有泥巴的地上。这些是正的。看。你最擅长了。你最擅长让一个东西是正的。看，现在正了吧？你看，我一放立马就正。乖乖的啊，我也很喜欢你，我喜欢你这个厚实的肉。它就之前那个盆太小了，长得太憋屈了。再来加点土吧，咱们那么多土呢。够了。土味情话多来点。够了。哇，这换一个盆完全不一样了。对。这是身价。给你照一张。我要把瓷娃娃也拿着拍一张。瓷娃娃好重。你可能手机又会多很多照片。好，这是我们家第一盆花。对。太美了，我的宝宝。
那把它放窗台吧。